等待陆客人。三大礼包，听这三个可能会有，里面可能会有。戴眼镜，戴帽子，不戴帽子，戴帽子，戴帽子，有戴帽子，戴帽子，戴帽子，有刘海没刘海，戴帽子没刘海，戴眼镜戴帽子没刘海的请举手。好的，这位注意安全啊，注意安全，稍后我们工作人员会把我们的这个限定的礼包和这个人员会把我们的这个限定的礼包和这个签名的布袋送给二位幸运的观众朋友。那想问一下，你们收到长沙的礼物是什么？你们觉得？这就是能跟这么多的粉丝朋友们面对面嘛，在这样一个特殊的时节，就是觉得这样能够这么近的话，看着挺好的。然后每次来长沙。也很感谢大家以这种热情。其实我觉得来到长沙就是一件非常开心非常幸福的事情，对，因为能来到不同的城市去参加活动的事情，对，因为能来到不同的城市去参加活动其实对我们来说是特别。然后再好的，恭喜这一位，恭喜这一位，恭喜。说的普通话说的非常的标准，因为他一开口就说，哎，这肯定是来过长沙，至少在长沙生活过的，是吧？生活一个，然后呢，大家可能很多朋友也会觉得，就是说长沙人说普通话就奇奇怪怪的，是吧？就感觉说长沙话就是这个样子的咯，是的不？就是这个样子咯，是这个样子的咯。对，一直在听，但是我跟大家说，长沙，大家我来一下，我们先学这句好不好？我们先教干这句，干莫穷。对，你就想象你有一个女同学，名字叫做高梦佳，高梦娇，是什么意思啊？就是干什么？来，我们展示一下直播好不好？对，来，那边的朋友教来，高梦娇，高梦娇。好，然后还有不行，对，可以这样的。那个还有就是，你是有三话组织的，对不对？稍微有一点点，有一点点。那我教你一个场面的时候了，来听好啊，教你的是一号打错打错，一号欢迎来到打错高考。大大的眼睛看不出来，来我们进来啊，分解一下，有没有现场听得懂的？是什么意思？哎，他们听懂吗？最后一句是什么？就是欢迎来。一号打炮，欢迎来到长沙打炮。你一个小天才啊！我本来想给你降低难度，我说只说最后一句，就说出来了。对，然后还是有一点口音。对，然后长沙话有一个就是你和李是同一个音。李。对，李哈。李哈。咱说。早上。咱。早。咱。对，李哈咱说。李哈早上。对，我怎么觉得我说的不对？已经很标准了，很标准，对，已经很标准了。谢谢，谢谢，谢谢小琛，谢谢二位的这个学说长沙话。那本次长沙礼好的活动呢，将分为线上和线下两个部分。扫描长沙礼物的二维码，线上即可开出去，上传手势拍照，打卡地图上显示已打卡即为打卡成功。那线下呢，也可以通过手账在指定地点消费即可盖章打卡。打卡四个地点即可获得我们的班班子级的礼品，打卡八个地点即可获得零号级的礼品，而打卡16个地点呢，可以获得下部的 D 级的礼品。同时呢，今天下午我们也将会在步行街的街口进行长沙礼物的互动活动，只要大家呢用自己的家乡话说出“你好长沙”、“长沙礼好”和对于长沙的祝福，就像刚才可盈一样啊，即可抽取我们的礼物盲盒，就看大家到时候的好运气了。好的，那接下来将要开启的就是我们长沙礼物的活动，来让我们的嘉宾和现场的所有的一起。
起来开启长沙礼物的大门。我们倒数三个数，来，三、二、一，长沙礼物开箱。谢谢，长沙礼物的活动的开启仪式到这里就要即将到一段落了，在这里也要提醒大家，我们国庆节里面有。哇哇哇！我已经完全。Hello， 欢迎来，就是这家。宁静，昨晚才喝。我跟你说，长沙很多的网红店，它是这样的，就是本地人也会吃也会喝的那种，才是真的特别好的、特别棒的。我们单位就湖南广电旁边开了一家，每天排队排两个小时，所以我们最后都点外卖。来给大家来看一下，接下来你们想要点到哪两个？昨天喝的什么？好像是就是柠檬茶。柠檬茶，它全是柠檬类的，真的是。然后这个喝，我作为本地人给你推荐好不好？就想喝这个鸭屎香，就是名字的鸭屎香。好，然后我慢慢来讲，先让他们来点一杯，一杯鸭屎香，谢谢。然后还有小脖子甜酒，一个小脖子甜酒，然后再送你一个没烦恼，好不好？一个鸭屎香，一个小脖子甜酒，一个没烦恼，谢谢。对，没烦恼就是希望你能够没有任何的烦恼，是没味。那你在这个上面会有一个没味的一个，没有任何烦恼的一个，好不好？好，三份，谢谢。然后说到这个鸭屎香啊，你们猜它会是什么？厉害，好，谢谢。哇，厉害！你喝茶的吗？不喝茶。会喝那种养生茶。天哪，已经开始养生了。别的。那你呢？我吗？啊，不喝茶，我不喝茶。不喝茶，喝咖啡。是奶茶。也是熬夜的人。哎，不是，你是如何保持好这么好的身材的？因为就是分开吃。啊。就是。酸奶和茶分开，然后珍珠单独拿个小碗，然后珍珠单独拿个小碗装着，然后像西餐一样配个红酒，听个音乐，拿小勺一点点啊，然后品完之后，享受，还这样是吧？然后刚才的鸭屎香，它其实是一种茶，它是一种很名贵的茶。但是为什么叫鸭屎香？有两种说法。第一种说法呢，是说它的这个茶叶，它长的这个土壤啊，很像鸭屎。然后完了之后呢，那个茶又很名贵，种茶的人就怕被偷，取个很难听的名字叫鸭屎香，但它确实很名贵。好养活。哎，对，就这么叫村里叫狗蛋是一个意思，是吧？然后第二个说法呢，就是说鸭屎香它是一个那个。好了，哎，两位好了，来，这是看看啊，鸭屎香，这个是没烦恼，来吸管，谢谢。开一下鸭屎香。可以稍微等一会儿，没关系，那边要清场。好的，来。不好意思，对不起，对不起，不用客气，不用客气，成都话我也会说的。来，往后边压，往后边去。冰冰的，柠檬的。好的，鸭屎香，真的很好。梅子味。要不再给你拿两个吸管。帮我插进去，擦一下。好喝，我觉得我喜欢喝。你喜欢喝哪个？这个也喝，它这个茶味儿，种茶味儿。因为主要看你们俩太瘦，然后这个体力就不知道能不能好，因为他们这里都有这种大杯的。哦，我昨天喝了。这种大杯的。走吧，走，这边走。接下来。你们往后面打吧。小心手。来这边。来这边，往后，往边上点，工作人员在哪边嘛？欢迎，别走，上面怎么样？老王手，小心手，老王，来，
们去前面走，去前面，不要跟我们。我被他给挤出来的。你再往前多走走。好的。大哥，我的。来来来。门这辆小心。一个黑金卡。我们的桃桃酸奶是现在的新品，要试一下吗？它是冰沙口感的，非常的凉爽。冰沙口感，桃桃酸奶 ，OK。好的，黑金烤鲜奶，请问您冰块需要添加吗？要。加一点冰块是吗？加冰。好的，甜度帮您推荐一个少糖，可以吗？我想要中糖。啊，中等甜度是吗？您的那个是少糖，少糖。您的桃桃酸奶少糖。好的，没问题哦。您是如何保持这么瘦的？因为我只吃糖不吃肉。只是糖不吃任何，就是间接性的，而且我平时有在家里面做那个那个叫什么波比跳，第一个波比跳，两杯饮料还需要加，然后就代餐，代餐也很少。我是一个特别容易长肌肉的体，又是又吃高糖，然后奶臭，还一餐能点九个菜，完了之后还不胖，还不胖。你说我现在今天一天了，我工作到现在，我们早上五点起来，到现在的话，我已经只喝了一口。一口就刚才那个，一直工作，确实非常辛苦。然后，平常还会有哪些自己就是除了喝这个我们包括奶茶之外，还有哪些自己喜欢吃的东西？肉，吃肉确实不长胖啊，因为我之前就我原来101点，现在已经130、140，完了之后全是靠吃，就长沙各种好吃的东西，全部都好吃。然后那些外地来长沙的那些艺人朋友也好啊，包括一些像这个其他的朋友也好，他们的最大的感受就是来长沙我不用出去吃东西，我就在饿了么上点，刚才的宁记也好也能送，包括我炸手艺也能送，然后还有各种各样的东西都能送。好的，这边是您的小票。好的，您可以说拿着小票在那边稍等一下，然后我们通道有个打卡的地方，您可以在那休息哦。好的，好的。那我在那边稍坐一下啊，坐好了会叫您号码的。所以我们接下来是要走他们店里的流程，你知道吧？店里你或者是你可以靠一下也可以，或者靠一下也可以。站着。嗯。注意你衣服呢？衣服外套，站过来。外套。拿外套给你挡。没事，没关系，站着。站着，我给你穿好了。就来长沙，你们知道哪些地方？长沙的地方，步行街就在旁边，叫什么来着？黄兴路步行街，就是对，就是我们从这个楼一出来，然后左边就是他们黄兴路步行街，然后我很熟，好吧，我常自己开车到处转，真的，是不是来长多少回啊？我在这住了3个月。拍戏啊，然后自己也会在那再瞎转一转。然后我跟你说，长沙现在还有一个新的一个网红打卡点，是你一定想不到的地方——郭子街派出所。我说的那个步行街是郭子街。郭子街就和黄兴路是连在一起的。为什么那个地方红呢？因为长沙很多的地方都会就是当然中间有肯定是有它的道理和原因的啊。但是莫名其妙就有很多朋友会来，来我们东西好了，来取餐。然后那个打开，你可以快一点点，谢谢。这个是他们的这个酸奶，然后还有一个非常奇特的地方，就是上面有长沙的路牌的名字，
是长沙非常好玩的路牌的名字。感觉怎么样？认认真真在喝奶油，认认真真在喝奶油。来吧，我们去下一个地方好不好？来。小饼干，好，那好的，那接下来我们真的要有个游戏要玩，我们有个游戏，萝卜改成他们的这个你刚才吃到最好吃的样，来你选一个，我们就店那个东西带走，就可以任选店那东西带走，赢的那个，咖啡麻薯，你呢？芝士小小，来我这儿，我过去，我去。芝士千层小，自己取个这么高难度的名字，那我就选这个吧。这个芝士小脆，芝士小脆，好，芝士脆，我叫芝士脆。好，这边你呢？我这边选咖啡麻薯吧。啊，他选咖啡麻薯，我选一个，他选了咖啡麻薯。我选杏仁脆，杏仁脆，啊，椰香杏仁脆，椰香杏仁脆。好，来我们的萝卜炖准备开始好吗？我是芝士小脆，芝士脆，芝士脆，芝士脆，来。千层酥，好，来我们3、2、1，千层酥蹲，哎不对，不对，淘汰，啊我不要这样吧，第一轮就淘汰，等一下我是叫什么小小酥，来，啊，再给我一次机会好吧，来，小小酥蹲，小小酥蹲，小小酥蹲完，咖啡麻薯蹲。芝士脆蹲完千层麻薯小小千层，这我都走来吧，来，来你们想要哪一个？你们想要哪一个？这么大一堆，来个海鬼给他走，算了，没关系，没。前面那个超好吃，这个超好吃，对。看看就差不多。我这样的，我们今天，你帮我拍一下。手机拿反了，不是，是因为工作人员。他跑多久啊？这个？